大家好，今天想跟大家讲一下关于数控螺的这些产品。数控螺的这些产品呢，我认为是未来的2-3年的一个风口，也就是说大家都会采购的产品。它的数控螺的产品，它的优点在哪里？就是说它形成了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平整度，还有一致性。但是它的缺点是在哪里呢？它的缺点就是后边这里是平的，因为数控螺没有办法给它搞成弧面，平面也就是意味着手感呢稍微差一些。还有包括这个位置，它是吃不进去刀的，吃不进去刀呢，这个位置呢就会有一些瑕疵，这个位置。但是多玛5金呢，把这些问题都解决掉，它的解决方案是什么方案呢？我给大家讲一讲。第一个问题是，多玛5金呢，这后边呢都是弧面的，弧面就是先通过锻打来完成这个弧面，这个弧面呢是抛光的，然后它的正面呢是走数控螺出来的，也形成它非常完美的平整度。多玛的产品呢，包括这些直接锻打的，正面是弧的，然后后面也是弧的，这些产品呢，多玛的平整度也是做得非常好的。给大家贴近以后看一下，这些弧面它是一致性的，这些一致性的产品，多玛呢是采用机械手抛光然后完成。这样的产品呢，它的一致性啊、稳定性啊各方面也是非常棒的，包括这些氧化出来这些表面也是非常舒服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非常有质感。现在呢，我想给大家呢，就是说报一下这些数控产品的价格。